出我的我昨天听了一首歌，哎，居然是你自己词曲的，有一首 rap。我都考古多少年了？这一次合作让我觉得我很佩服他。是我的神，这最近不是很流行吗？抱抱猫猫，这啥意思？爹娘赛道，爸妈赛道，父母爱情。Hello， 腾讯娱乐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演员白鹿，我是吴豪。两位先带入夏凤华和谢万和的语气，互相介绍一下对方。这是谢万和，这是我从小长到大的发小，也是我喜欢了10多年的人。这是大华子，花街小太阳，花界里唯一谢万和打不过的人，也是在后期创业的时候呢，唯一能让这个谢万和可以迷途知返的这样的一个人，喜欢了30年。让这部作品是非常厚重嘛。两位就是都是很年轻的演员，演这种现实题材的剧，有没有压力啊？我哥应该没有压力吧？轻车熟路了。有，我也有压力。北上的这个，因为是茅盾文学奖嘛，小说，然后呢，它的文学价值以及它的观众期待，这一点首先就是对我们年轻演员来说就是压力。在这样的一个时代背景下呢，如何去饰演这样的一个人物，分寸如何把握，如何能够体现那一代人的精神内核跟情感，这个是年轻演员就是我们需要去多做功课以及多去思考的地方。会说，我感觉我可以休息了。演你们父辈的这一代有很多的老戏骨演员，像胡军老师啊、李乃文老师，对，跟他们合作会觉得有点压力，或者是主要的压力就是来自于跟太多戏骨合作了吧，怕那个拖后腿。爸爸妈妈们他们就是那个时代的人，他们一定就是经历过那个时代变迁，就那一个浪潮里享受过那个时代给予的红利，然后那个时代的所有的艰辛与不易，他们其实都感受过，所以他们对于那个时代的情感一定是更充分，比我们表达的要更明确。因为有他们在那儿顶着，我们就可以肆无忌惮的就是发挥我们年轻人该有的朝气，以及我们年轻人这一代年轻人所要就是表达的那种拼搏的精神。说白了就是运河的精神内核，一个就是传承，一个就是坚守，一代人的任务不一样。真会说。昨天胡军老师还夸你，就说跟你有走着戏就演成，那你跟他演父子，对他有什么感觉？对，因为跟军哥就是像亦师亦友，我们一个院子里面有5家有5家人都在一个院子里面生活，所以很多的情感演是没有办法演。大家其实之前都没合作过，我跟白鹿也是，我们也是第一次合作，所以军哥呢就会经常组织大家，让大家聊聊天啊，就是吃吃饭，熟络。然后这情感关系呢，就是导演包括军哥我们在聊的时候就说，不像是以往传统的中国式的父子关系，就这俩人更像是哥们儿，像是朋友啊。很多时候其实这个谢万和还反过来跟他爸讲道理。就他爸对他的影响是非常大的，因为家庭中间的一些变故，他爸对于运河的这个情感的热爱，对船的热爱，是给予他很多就是小时候埋下了一个种子，所以他想努力的去想完成这样的一个梦想，去改变家里的命运，改变大家的命运。昨天演凤华妈妈的那个老师也夸了白鹿，说您还主动加他微信，然后还报答说他很像妈妈。他特别像我妈，像我亲妈啊，我亲妈跟我就是这种关系。因为之前我家里也是我妈说了算，就是我爸是耙耳朵，然后现在是我说了算嘛。我妈也是有时候很依赖我，就是夏凤华妈妈也是的，就她俩其实也像姐妹。大家比如经常在屏上看到你是那种很仙气飘飘、很漂亮的样子嘛。这次然后就是刚开始的时候短发，然后晒飞还戴牙套。花钱雇我当保镖，没急了啊！又算贱了是吧？你算老几？那我觉得挺好的，挺入戏的。但后来会觉得那个反而可能是最贴近华子的妆造。那有为这个造型吃了很多苦吗？没吃苦，也就那个牙套吧，后面不戴有点不习惯了。那个短发呢？那个短发是真的剪短，上面一半是我自己头发剪短了，底下是盘起来做了一个发套。因为我还有就穿插着要拍后期北京的戏份，所以就全部短的话，北京戏份就要全部戴假发。后来商量了一下，觉得一半真一半假。这个角色因为他有大大咧咧的那一面嘛，夏凤华这个角色是不是跟你自身性格有点相像？其实好像啊，这人生轨迹都差不多。小时候大大咧咧，后来去做了模特，再后来去北漂。好，之前大家你的硬汉形象比较出圈了，然后这次后面就是戴眼镜，有点那种很高知啊，很那个智性的那种感觉，人夫感。
人夫感，其实我们当时其实没有往那个想，只是他可能到了后期创业的时候，有点像这个理科生的那种装扮，就是一个前后的一个反差，所以造型。理工男，对对对，因为我们其实演18岁的高中生，其实稍微有点距离啊，我有点距离，我也有距离了，咱俩就差2岁。对，但是因为确实就不一样嘛，我就比较显老一点，所以但是要拉开这个2个时期的一个造型的一个变化。其实这个造型上面其实也给予我很大的一个帮助，就刚才你刚刚说到了，就白鹿一开始那个滑的那个造型，就是他那个造型一到那个环境里就觉得他就是那个人。当然我也觉得是因为白鹿赋予大华的这个角色，你比方大家可能会觉得他平时是那种大大咧咧那种，这个大大咧咧他有很多的不同的方式，他是赋予了大华子很多就这个人物的灵魂所在，包括他后期的2个后期的变化，其实在演员在做功课的时候，前后2个时期的变化，但是得是同一个人，他其实在做的很好，所以打拼的故事很燃嘛，但是前期那个花姐小分队又很青春，哪个阶段演的最带感？带感什么意思？就是觉得很爽，很爽。对，那肯定是学校里的戏份吧，因为开心啊，后面就是矛盾多一些，悲伤多一些，越长大经历的事情越多，烦恼越多。在我们年少的时候，我们每天就是互相的打岔。去哪玩什么的，怎么欺负他，都是青春洋溢的那种感觉，非常的欢乐。后期就是经过社会的毒打。这次是2位老师第一次合作嘛？还记得对彼此的初印象吗？你说我的我昨天听了一首歌，哎，居然是你自己词曲的，有一首 rap。那都很早以前了，比赛的时候。所以您对欧豪老师前后的这个印象有很大区别吗？认识之后发现没那么神了。没有，不是了。没有，我还是看过很多欧豪老师的影视片段的，还有戏《红色版小红追完了呢。还有之前那个需要人造耳蜗那个戏。人造耳蜗？哦，胆小鬼。谢谢老师。豪哥人家黑色幽默，就他可能不像我们那种哗哈哈这种，可能冷不丁出来一句就戳中了你的笑点。豪哥对于白鹿的印象？白鹿往好演员的方向越走越远，往好的方向走啊，不是说往那个方向走。因为首先我觉得这一次他非常的勇敢的去做这样的一个突破，包括我之前看到他的周生如故啊，包括其他那些戏，他都是那种像你刚刚说的仙气飘飘，可能类型也比较就是这个类型比较多，但是他这一次其实做了非常大的突破，不是每个人都愿意做这样的一个突破。从第一次看到他在片场，他穿的大华的那个妆造，我就觉得让我很相信，就他整个人站在那儿的时候，包括他的性格赋予这个人物的灵魂的时候，我就觉得他就是他的表现对对方的演员是有很大的帮助的，会让你觉得相信，然后才能够有后面那些连续的那些戏那些情感的东西出来。这一次合作完，我觉得我很佩服他，真的，因为我觉得大家看完之后会觉得是我的神，客气。这一次大家如果看到之后，会看到他的变化，以及他其实是有对于表演上面是有很大的就是目标。反正就是离领奖台越来越近了。没有，我不知道，希望大家喜欢北上。对，很可爱。现实生活中，您觉得他是个什么样的人？有华子的一个人，很快乐一个人。但是就是他可能工作量很大的情况下，依然就是会在现场会跟大家会逗大家开心吧，所以今年就休息了。今年休息，下半年一个星期。没有，几个月吧。对，因为我们戏里老在跟他说，就是要注意休息。能力越大，责任越大，但是也要注意身体。最近这个考古的风也吹到了白鹿老师身上嘛，然后网上出现很多您以前的神图，就是以前打工的照片，当模特的照片。对，就是有小虎牙，还蛮可爱、蛮青春活力的那个照片。每年都会被考古，好像真的。这没事儿，我都考古多少年了？真是。欧豪老师有刷到过吗？没有，但我就刷到最多的是跟他说那个，记得有一天我在现场跟你说。你学那个土拨鼠土拨鼠，觉得那个特别逗，适配度200%，学的特别像。这个很好，哇，好像。那您对欧豪老师之前的这个考古有什么印象？刚刚还瞟到他的这个耳洞，还是这个捏的这个发型，没想到
咱们神原来是在舞台上叱咤风云的歌手。那因为现在两位有 CP 名了嘛，叫华和反应。有人说你们俩就是有一种90后爸爸妈妈那种老夫老妻的感觉。为什么呢？那年纪轻轻就被大家这样评价 CP 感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呢？这最近不是很流行吗？抱抱猫猫，这啥意思？抱抱猫猫是爸爸妈妈呀，那也算是开辟了一个新的赛道嘛，爹娘赛道，爸妈赛道。父母爱情。那如果两位想二搭的话，想演什么题材？你爸爸妈妈。好哥，比如说好哥是警察，就是前半部分啊，一直以为我是个反派，一直要抓我，抓不到我，一直被我坏事儿。后来结果发现我也是那个卧底，然后后来我就跟豪哥一起联手去抓坏人，不是，你是把剧本都写出来了，多好。也可以挺有意思的。那如果为北上来写一个安利的文案的话，你们希望是什么？找不到北上的退出键在哪里？这梗你知道吗？啥意思？他不上网，就是说这个视频我反复观看，就是很好看，然后我找不到它的退出键在哪里。希望大家找不着，找不到。我觉得每一个人对于花街都付入了很大的情感，我希望这个付出的情感能够打动到观众，我相信北上不会辜负大家的期待。我是觉得我们这个戏会有很多亲情、友情、爱情，能戳中大家心窝子的那些戏份。我们作为90后，真的会感觉2000年代感觉又重新活了一次，就希望这部戏可以引起很多我们那个年代90后的共鸣。